牛肉的优势，第一个就是一品的问题嘛，第二个的话就是我觉得是新鲜的，那我觉得最后就是一个食物以及台湾的农业那么强，它又是副产物给这些牛吃掉，其实这些副产物你也不知道从它从哪里养，丢了它还是有引起大家的一个状况，而且这些东西只有牛它能做饭的一个消化啊，对，我觉得减少食物以及最低也是蛮大的一个优势。老师都跟我讲说我的教室是在牧场，因为我都在牧场里面，对，所以我过年机会都没有回去。所以这个不算家族事业，是从你这边开始。对对对，从这边开始。现在目前的话大概3000只左右，是以乳公牛为主，然后安格斯为辅这样子。对，我们从小牛一进来到出售都要2年，都是10个月，因为我们是养阉公牛为主。对，不像公牛它的时间会比较短，大概16到18个月就可以上市了。我们不是跟人家买一些价值品进来，我们从小牛开始到2岁，所以其实它的用药安全，然后它吃的安全上面都不管在生产端、屠宰端、分切端跟销售端，它都需要生产品质的认证。那这边我们都一贯做到生产品质的认证，就没有慌乱，就已经把它结合起来了。所以这是免疫从我们家从小到大。